当心！阿弥陀佛！班门弄斧，自不量力，找死！小孩子不懂事，本座就替你师尊管教管教你。你敢动我，就是与罗刹教为敌，我师尊定然会铲平你阴山派。还在犟嘴？你以为本座会把罗刹教放在眼里吗？哼！哟，是什么风把阴山派和罗刹教都吹来了？又不是百年一度的森罗魔宴，两位倒是兴致高得很的。我还当是谁，原来是钟道友，久违了。阴山山主驾临，也为部下血魂探路，是以在下并未察觉，有失远迎了。这附近本座熟悉得很，何必放出血魂招摇？倒是钟道友这话奇怪了，莫非这人间的帝王城已经归了藏明山了吗？否则道友又何必远迎？山主这话虽不尽然，但我藏明山的确与此地有事在办，两位就不远送了。哼！本座近年来不怎么出来走动，不知各门各派的心境都如此锋芒毕露，莫非你们的师尊都等不及百年魔宴，想要早点出头吗？师尊如何去想，我这个做弟子的可不敢妄加揣测，只是师命交代了下来，在下恪尽职守而已，两位还是请吧。天大的笑话，若是如此，今后本座在哪里见到藏明山弟子，岂不是都要绕道走了？莫非你以为本座真会怕一个藏明山的三代弟子吗？你不怕他，难道也不怕我吗？